بسم الله الرحمن الرحيم جاي جي دا سين يان خ دا دا جي لي يي تشي زن سون شوان غوي ان لا جون شي جي دا جو ان لا زي غو لان جين شون شو وسارعوا الى مغفرة من ربكم وجنة عرضها السماوات والارض اعدت للمتقين الذين ينفقون في السراء والضراء والكاظمين الغيظ والعافين عن الناس والله يحب المحسنين نيمان دان جن سيان شفو تو نيمان دا شوفا چو دا شيو خنوا يتيان دي تون قوان دا يي وي جين وي جي يو بي هاو دا لي يان جين وي دا رن زاي كان لي شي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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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زاي زيان نان شي شي يي شي شي چي نان يي ني يو نان شو رن ان لا شي شي اي شي شان جي دا و جين شن و نو فيه شو وي يو ان لا دو يي و او 我见证穆罕默德是阿拉的仆人及其实是阿拉为人设计设为实现一切崇高伟大的目标和哲理这包括这些如以所信仰和道德学校人群研读古兰经学会发现阿拉在古兰经中 提到了这些的伟大目标正如安拉所说信道的人们啊这些也称为你们的顶志犹如他曾为前人顶志一样以便你们敬畏敬畏是所有美好的特性如所写约的行为的总称 也是美好品质和有美品德的综合正如安拉所说你们把自己的脸转向东方和西方都不是人意人意是心安乐心摩尔心天使心天境心贤之冥想所爱的财产 是极秦气故而平民旅客乞丐和属区奴隶并经手白宫完了天和流行语言人仇穷困患难和战争这等人却是忠贞的 这等人却是敬畏的分宅者应该知道安拉是中间察塔此为宅邪的信仰和道德的哲理之一宅邪是安拉和仆人之间的秘密除安拉以外没有任何人能知道其中的真相分宅者各为 暗地里头是但他不会这么做因为他笃信安拉知道他的所作所为那么他为安拉而放弃这种行为是为了获得他的回报避免他的惩罚这些要知道安拉随时随地将查他 这是人间的前提安拉古兰经安拉说无论你处理什么事物无论你诵读古兰经哪一章经文无论你们做什么工作当你们着手的时候我总是见证你们的天地间微尘中的食物 都不能逃避安拉的严查无论比为称小
还是被围城的。都记载在一篇冥想的天经中。由于这些是安拉和仆人之间的秘密，所以安拉在这月赐给仆人的恩惠和惠赐再多的数不胜数。摩西说，阿丹的后代的所有神功都获加倍的回赐，一些神功是倍大的回赐，直到70倍的回赐。安拉说，除非这些他是为我的，我亲自报答，他为我而放弃欲望和饮食。这些是有两个欢乐，一是该摘食，一是见如是。这些是口中的气味，在安拉看来，比麝香更美。如果分摘食最突出的特征之一，就是知道安拉是奖赏他的。那么，既然知道安拉是奖赏你工作的，就要尽力工作，因为是奖赏你的这些礼拜和等值，因此是也会奖赏你工作。我问你对工作有没有懈怠？这些如一所人来的学校，分展示对坚持服从安拉，持续不断的做功修，远离罪恶，都要多人来。来买的女人是前人的缘分，人来日益，这些比别的宗教义务更明确，因此牧师在描述前人的缘分时说，谁分完了前人的缘分，然后再分每月的3天债，等于终生分债。分债是应具备人类的平等，分债是要易怒，亦要熟人。这些日在这个月要原谅不一日。也许短学的学情日，一怒熟人以及善待伤害日的人们。安拉的使者说，安拉说了，阿丹的后代的所有善功都为他自己，除了这些是为了我。我将亲自回上，这些是盾牌。所以你们受灾的日子，就不能说瞎里话，不能吵闹。如果有人骂他或与他打架，他就说我是分这些的人。日上我穆罕默德圣门的如法师，这些是口中的气味，在安拉看来比麝香的味更美。安拉的分摘者绝不会说谎，因为这些和撒谎是背道而驰。真正的分摘者也不作弊欺骗，不背信弃义。正如穆圣所说，谁没有放弃说谎和恶行，阿拉不需要他放弃饮食。我说了一声这些，求阿拉饶恕我和你们一切赠送传归阿拉各位穆斯林。这些最重要的目的之一，就是要团结互助，相亲相爱。因此分债日应该感受到穷人和希望得到帮助之们的需要，解决他们困难，温柔地对待他们。一个人问安拉的使者，伊斯兰中什么神功最高大贵？使者说，你是识事物，像你认识的人和你不认识的人都是人。
来买单女一种短血护书相亲相爱十十十五和款待客人比其他月份回撤更大人如母亲所说申请一个分宅日开斋他将得到分宅日同样的回赐而分宅的人的回赐丝毫无减 Ibn Abbas 说安拉的事实是最慷慨的人而他最慷慨的时候是来买单约的时候在这个高贵的斋月中最美的成功就是我们从这些日所学校中了解并学习到信仰的指引和高尚的品德，以便达到这些的崇高目标。加比尔·伊布·阿卜杜拉说：“如果你分斋了，那么你应该使你的耳朵、眼睛和舌头远离一切恶行。”避免伤害邻居，并在这个斋月中保持隐修。主啊，祈求你保佑埃及和所有国家免于各种患难。السلام عليكم ورحمة الله وبركاته.